第十一集，扎胎实验。今天许策开的是另外一辆的黑色奥迪车，他坐在车上看了眼仪表盘，刚才至今开了2公里了，车子一点倾斜感都没有，看来实验又失败了。他把车停到郊区一条偏僻的路上，下车查看轮胎，车子右侧的前后两个轮胎都扎着一个东西，但轮胎几乎看不出漏气的样子。这轮胎质量真好，但对他来说，这可不是什么好消息。他正通过试验来对付下一个目标，轮胎是其中最关键的一环。当然，实验如果实在不行，他还有枪，但开枪的声音很响，很可能马上引起周围人的警觉，很难做到全身而退。不到万不得已，他是不会用枪的。半岛酒店离凤栖小区外面的凤栖路南段，也就是他预期的目标作案地点，也就是上次李爱国遇害相距几百米的地方，大约有2300米。张向平经常在半岛酒店应酬，应酬结束后，他通常会独自开车回到凤栖小区。他和李爱国住同个小区，他开的是和徐策这辆同型号的奥迪车，车身的重量是差不多的。徐策也注意过，张向平的奥迪车用的大概也是米其林的轮胎。这只是大概，他无法靠近张向平的奥迪车的车底仔细辨别。他之所以知道张向平的车用的大概也是米其林轮胎，是有一次跟踪张向平洗车，在他洗完后，徐策也去洗车，随意向洗车工询问说，我这原装的轮胎快磨平了，如果换胎哪种轮胎比较好啊？哎，对了，刚才前面那辆奥迪车用的是什么轮胎啊？洗车工告诉他用的是米其林，张向平的车在他们店换过胎。这条信息仅是洗车工告诉他的，无法判断正确性，因为洗车工或许并不知道张向平车的轮胎牌子，他只是想做成这个生意。他们家有卖米其林轮胎，所以才告诉徐策是米其林。在一开始，这个无法判断准确性的信息确实给他的计划造成了不少困扰，但好在他通过实验证明，事实上大部分牌子的轮胎质量差不多。同样的车身重量下，在轮胎下扎个洞，漏气的时间几乎一样。现在的实验是他计划最关键的一步了。他需要在张向平的奥迪车停在半岛酒店时，在他的轮胎下放置扎胎钉，车子一发动，轮子向前滚，扎胎钉就进入了轮胎里。等到张向平的车行驶了2300米，也就是快到凤栖小区门口时，漏气会比较严重。到时徐策有办法让张向平下车，告诉他轮胎漏气了。只要张向平一下车，他随后立刻动手。当前的难题就是这个2300米。如果扎胎钉很大，那么轮胎漏气会发出比较大的响声。或者还没开到凤栖路，轮胎漏气已经造成了车身倾斜，引起车里人的注意，那么张向平就不会开到凤栖路上才下车处理了，那样徐策也没办法动手。如果扎胎钉太小，那么就达不到让车子漏气的效果，况且现在大部分轮胎里面都灌了自动补胎液，一种冲在轮胎内的物质，遇到轮胎有破口时会迅速填充修复。这只能针对小口子，如果扎的口子较大是没作用的。此外，漏气的速度与车速也有一定的关系，车速越快漏得越快，车速越慢漏得也越慢。总的来考虑，张向平从半岛酒店到凤栖路仅2000多米，大概3分钟左右就到了。既然不能扎漏气有声音的大洞，小洞
又没法在三分钟时间里让轮胎从视觉上看出漏气了。唯一的办法就是放一排多枚组成的扎胎钉。具体需要几枚才能有恰当好处的效果，还需要再进行实验。好在现在多次实验已经有一定眉目了，徐策相信这几天内就能得出最后的结论。他费力地挖下插在轮胎上的扎车钉，随后从后备箱里拿出两个新的轮胎，自己用千斤顶换上后，把破轮胎放回了后备箱里。每次实验，他都会把旧轮胎拿下，弄回家自己修补，换上好胎。用不了几次实验，整个轮胎都将废弃。虽然这么做成本很高，但如果把轮胎拿去店里修补，轮胎上这种特殊的扎胎钉留下的痕迹说不定会引起修车小工的注意。万一在以后犯案后，警察想到对修车店进行排查，很可能暴露自己。尽管实验费钱，但比起自己的生命，当然生命更重要。徐策重新回到车上，把车开到了附近一家修车店。下了车，叫过小工。米其林的轮胎有吗？我要买两个。老板，你上个星期也买了两个哦。徐策眉头微微一皱，这才注意到，这家修车店上星期确实来过，偏偏又是上次卖他轮胎的那个小工。这家伙的记忆力真让人讨厌。他每次购买新轮胎，都想方法尽量找不同的修理店。这片郊区的地理位置，他不太熟，所以才会间隔不到一星期就来到同一家，而且偏偏遇到个记忆力好的小工。看来再也不能来这家买轮胎了。徐策只能嘀咕几句，说可能遇到小人了，家里另一辆车两次都被人扎了胎，而且扎得很厉害，补不了。小工倒也没再啰嗦。趁补车的功夫，他又想到了对付张向平的一系列细节。高栋这边还没给他引荐张向平，估计他们这些天依旧忙于侦破李爱国的案子，不合时宜谈论私人的东西。案发至今已经有一个多星期，也许过个几天他们案情再无进展也该歇上一些，高栋到时应该会帮这个忙。当然了，他原本的计划中根本不会出现高栋这个同学，即便高栋不帮忙，他也有办法拉上张向平的关系，完成计划。多了个高栋，他不知是福还是祸。中国记协今天发布中国新闻。高栋正躺在椅子里冥思苦想，办公室门敲了三声，高栋坐直身体，请进。进来的是陈队。查怎么样了？那两个事业单位买颜料的人已经确认过了，他们都是单位的办事人员，平时没有任何异常行为。颜料买回去是用来单位里的宣传工作，没发现任何疑点。高栋似乎早预期这个结果，没说什么。派出所的民警去林孝家里走了一趟，听他们说林孝所租住的文峰公寓家里没有人，也没有留下字条，东西整齐，也没有被翻动过的迹象。我跟派出所所长说了，县局领导的意思是先记录情况，暂时不要立案。嗯，那个文峰小区有监控吗？这是县城比较高档的几个小区之一，肯定有。查一下他最近一次什么时候回家，最近一次什么时候离开小区。好的，我马上去落实。嗯。陈队走后，高栋又仰面躺下，思考起李爱国的案子。他在半夜打完牌后独自开车回家，从沿海南路拐弯进入凤栖路，开了三四百米的距离。到底是遇到了什么情况会让他半路停车，又遇到了谁会让他打开车门让凶手上车？这一点依旧是破案的关键点所在。而最主要的是，凶手究竟是怎么来到凤栖路上蹲点的？
监控中凡是行人都很容易排查，只要看是否在短时间内离开下个监控，就能判断此人是否滞留在路上。唯独是坐车来的，凶手一定是坐车来的，而且一定坐在了后排的车位上，这样监控才会拍不到。但犯罪心理学的常识推断，凶手是一个人，没有同伙，那么开车的司机应该和凶手没关系才对。可是所有当晚经过凤栖路的车辆都排查过了，司机都表示没有人在半路下过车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儿？高栋始终想不明白这其中的矛盾点插在了哪里，难道这次凶手是有同伙的？开车的司机是他的同伙？也或许是几百辆车子的排查工作繁重，自然没法每个当晚的司机做详细笔录，很容易出现纰漏，公安在排查中疏忽遗漏了。但现在已经错过了黄金调查期，案发已过十天，就算现在找到当时搭载凶手的车辆，只要凶手不是长得奇形怪状的人，司机也一定记不清楚凶手的容貌了。当时案发之初，高栋定下了五个方向的工作，现在第一个方向查凤栖路的监控已经注定以失败而告终，第二个方向查案发前一段时间里李爱国开车被谁跟踪了，这部分的工作繁多，难度很高，想必凶手跟踪时也是异常小心，避免被李爱国本人发现。现在他们要从监控中查出谁跟踪了李爱国，更是难度重重。但可以肯定的一点，凶手必定跟踪了李爱国，只要用心查监控，这方面有结果是早晚的事儿。当前能做的也只有等结果了。第三个方向查凶手留下的物证，唯一有价值的物证只有那幅字，可颜料的线索已经断了，这方面很难再有突破。第四个方向李爱国的亲友做笔录，查社会关系，这块工作还在进行中，但迄今为止没有任何有价值的情报。第五个方向走访案发地附近询问老百姓，这块工作已近尾声，目前尚无目击者和知情人。看来现在最靠谱的还是第二个方向，谁跟踪了李爱国，这是现今最有价值的工作。第十二集，案发现场。想到这儿，高栋喊来了张一昂，调全县的监控，查谁跟踪李爱国的事情怎么样了？还没结果。毫无疑问，凶手是跟踪过李爱国的，对李爱国的行踪了如指掌。照道理，这块工作应该很快有结果才对，到现在还没有价值线索。问题出在哪里？是工作量很大吗？倒不是工作量的问题，县局和我们自己的人这几天都在忙这块活。全县各个监控，只要出现过李爱国车子的镜头，我们都看了很多遍，实在没发现什么可疑的人。可疑的人，你们用眼睛看看就能看得出。我们在想，凶手既然能上李爱国的车，应该是李爱国的熟人，可以从这个角度着手。如果是他的熟人，那么我想凶手说不定用不着跟踪李爱国。当晚跟李爱国打牌的几个人都排除过了？啊，他们打完牌之后都各自散了，从个别路口的监控中都拍到了他们车子经过的情况，他们都有不在场证明。既然这些人不是凶手，那么凶手就算是李爱国的熟人，怎么会知道当晚李爱国这么晚才回家的？必定经过了跟踪，这跟踪也不是那么巧的事，刚那天跟踪就发现那天有机会，凶手肯定跟踪了好多天才找到那天晚上的机会的。如果是当晚那几个人中的某个表面上跟李爱国要好一起打牌，实际上恨李爱国雇凶杀人呢？雇凶杀人拿枪做什么？雇凶杀人的亡命徒看到抽屉里除了子弹外还有现金，为什么不拿了？有这样不要钱的杀手？张一昂顿时被他训得不敢说话。
查案子要看出问题的本质，你要设身处地，想象你自己就是凶手，来模拟还原犯罪现场，不能站在第三者旁观的角度破案。尤其你要知道，这次凶手的反侦查能力异常的强大。我实话告诉你，我从没遇过这种级别的凶手。老大，我明白了。你们查谁跟踪了李爱国，不能光凭感觉判断哪辆车可疑，你们要做数据分析。李爱国的车子经过摄像头的时间点，之后五分钟内经过的所有车子，包括一些电动车、铸牌车、没牌照的车，只要速度跟得上跟踪的，全部记下来，列上一张表格，把每一天每一个路口经过时的情况做统计，拿出一份报表，看看哪几辆车出现的次数最多，三天内把报表发我。张一昂恍然大悟，按高栋的方法，把李爱国车子每次经过后的所有车做统计，列出哪些车出现的次数最多，次数多的那几辆车，其中一辆一定是凶手。这方法比他们凭经验凭感觉判断哪个车是跟踪的要靠谱多了。现在是数字时代，破案也要用到数据分析的精神。徐策或许并没想到，高栋的破案思路至少到目前为止方向上都是对的，只不过或许在细节上还存在纰漏。如果高栋继续沿现在这条路查下去，徐策还能隐藏多久呢？下午，陈队急匆匆地到了高栋的办公室。高栋看着他，林校的事情查怎么样了？他预感可能出事了，因为陈队的脸色并不淡定。林校12月10号晚上6点半进入小区，第二天没见出来，他车子还停在小区地下车库呢。哦，这么说他在小区里就这样失踪了？现在也不能下这判断，毕竟才大致看了一下小区门口的监控。高栋点点头，早上到现在也没过几个小时，他们那帮人查监控也只能大致的拖动一下，没法每一分每一秒仔细看。就是说12月10号晚上6点半他是开车进入小区，此后车子没再开出来？高栋隐隐有种预感，林校的失踪和李爱国的案子说不定有某种关联，因为公务员的失踪本不常见，偏偏又发生在案发后的第四天。高栋给陈队一支烟，他自己也点上抽了几口。林校的车子停在地下车库，那林校到底有没有回过家里？有监控能查吗？电梯里有监控，我们还没来得及查。我刚刚去过一趟他家，所有的东西都很整齐，没有被人翻动过的痕迹。高栋想了想，看了眼手表。你有他家里钥匙？跟房东那里拿的，已经还回去了。房东在哪？房东开了个小公司，离这里不远。好吧，你先去拿钥匙，等下我们一起过去一趟。高局，您亲自去。陈队原本以为高栋靠的岳父的背景才当上这职位的，高栋破案只是坐镇指挥，他出出主意让手下的人去查，查到结果报上来由他分析后安排工作任务。他并不知道高栋在结婚前就是市刑警队的骨干，考进警察公务员后仅三年，依靠连破几次大案的突出贡献得到上级赏识，才只花了三年就当了科长。上面领导对他极其重视，因为他能力强，领导大案要案都得靠他，所以他在没背景的情况下也能窜步高升，后来才在领导的介绍下结识了现在的妻子，攀上了现在的岳父。当然他这张脸的卖相也很对女性喜好，相比较徐策长相就完全说不上好看了，算中下阶级。如果高栋自己没能力，长相再好，市政法委书记会把女儿嫁给他？他对现场侦查的仔细、敏锐和专业能力不输于市里任何一名法医。法医通过实验判断结果，很多时候高栋仅凭经验就能推断个大概，一般的年轻法医都没这种水平。之所以高栋会亲自去，因为他隐约感觉林晓失踪
与李爱国的案子可能有关，他想排除这种可能性，以免误导李爱国案子的思路，所以才接手这与他不相干的失踪案。只要能排除被绑架的可能，那失踪就随他失踪吧，回来大家再专心管李爱国的案子。一个小时后，陈队穿着警服，开着警车，带着身穿便服的高栋来到文峰小区，在林校所住的单元楼下停了车。原本陈队把警车直接停在了单元楼下的门口空地处，高栋叫他把车开到路边停车位，停得规范些。陈队有些不解，他们现在是执行公务，停在空地上并不会挡住其他车的通行，而且没人敢给警车贴罚单。但高栋指点他凡事谨慎些，尤其开警车在外，以免给人留下画饼，多花几分钟没有坏处。陈队算是有些体会到高栋这种官的作风了。下车后，高栋将小区打量了一番，这是个县城里的高档小区，不论设计布局、建筑风格都不输于城市里的小区。小区很大很规范，里面有多层和高层，后边似乎还有几排的排屋别墅。林校所租住的地方是个有10层的小高层建筑，每层2户，电梯房。林校住在3楼。高栋随陈队到了林校家门口，陈队打开门，两人往里走了几步，来到客厅里。这是个小户型的房子，大约只有70多方，2室一厅一卫，一厨房，一阳台。客厅不大，装修也很简单，毕竟只是出租的房子。高栋四处看了一圈，没发现有异常的地方。这时，他突然注意到刚进来的门口旁放了一个拖把，是个现在最常用的一字形扫地拖，拧干水时只用抓住拖把上的把手即可的那种。随即他视线往地下看，发现地上有明显拖把拖过的痕迹。门口旁边是个玻璃柜，拖把拖完地怎么就靠在玻璃柜上？随即他醒悟过来，看到陈队正要往卧室里走去。不要走动。高局，怎么了？高栋又看了几眼拖把，这拖把的底下全是粘着黑色的头发、灰尘等脏东西，洗都没洗过就放在那里了。那里原本干净的地上反而弄得脏兮兮的。他低头看向地面，地上有一些不太明显的脚印，想必是民警留下来的。但沙发前等平常容易走动的地方却只有拖过地的痕迹，没有任何足印。这里的门到早上才开的？是的。早上除了些派出所的民警，他亲属有没有一起来过？他爸妈一起来的。然后一起离开的？是啊。看了大概的情况，没发现异常就一起离开了。他爸妈后来有没有再回来过？应该没有，钥匙还给房东了。你小心地上，尽量不要留下脚印，大步跨出来。陈队满腹疑惑地跟着高栋大步走出了房子，回到了门口。马上打电话给陈法医，叫他把无证可的人多带几个来，你们县局的警察也来2个，等下跟物业拿监控。陈队完全不明所以。高局，您发现什么了？高栋指指门内玻璃柜上倚着的拖把。有人把房间里的足迹全部拖干净了，既然不是林校他爸妈早上拖的，我看应该也不是林校拖的。第13集，重大发现。晚上，高栋坐在办公室里，门敲了2声，进来一位40岁左右、套白大褂的人，他是物证科的组长，也是法医的头。老陈，查怎么样了？老大，正如你所想的，应该是有人把整个屋子拖了一遍。此人把拖把随意地放在门口，就没再走进去过。屋内呢，没有再发现那个人的脚印。我之所以判断不是林校拖的，因为一方面，拖把不应该放在那个位置；二是拖把很脏，没有去洗，就靠在那儿。
三是连进屋后的门口一段，除了我们自己人和林霄父母之外，没有其他人的脚印呢，说明此人拖完地退到门口就离开了房子。好吧，这作风倒和李爱国的案子有几分相似。不过这屋子里没有找到血迹和搏斗的痕迹啊。这件失踪案暂时还没有足够证据表明跟李爱国的案子有关。此外呢，还发现一个疑点啊，林孝卧室内的很多衣服和枕头不见，可现在是冬天呀，但他屋子里找不到厚衣服，只留下夏天的薄衣服。这是什么道理？现在穿的衣服都不见了？但是屋子里的钱物和电脑都完好。电脑查过了？上一次开机时间是12月10号晚上6点50分。这和监控上显示的林孝那天晚上6点半进入小区相符。其他还有什么线索吗？暂时没有。好吧，那先这样，这事儿先不要告诉其他人，我们几个知道就行了。你先回去休息吧，帮我把张扬跟陈队叫过来。过了几分钟，张扬和陈队进了办公室，高栋让他们坐，给他们每人扔了包中华。小区的所有监控拷贝都拿到了吗？全部拿来了。好吧，那你们俩安排几个人现在就开始查吧。这事除了你们县局的几个领导外，其他人都暂时保密。老大，这件事跟李爱国案子有关吗？暂时不知道，但愿没关系吧。还是先查一下保险，就算有关系，没我的话也绝对不能透露。明白。两人都心领神会。李爱国的案子还没破，如果下一名公务人员现在就出事了，这事情不太好控制了。两人离开后，高栋心里隐隐有种很不好的预感，林孝的失踪八成和李爱国的案子有关，因为这次失踪也是跟李爱国遇害一样，没有留下线索，屋内没有打斗过的迹象，包括足印也被脱过了，而林孝的冬天衣服为什么都被拿走了？这是什么道理啊？林孝在12月10号，也就是李爱国案发12月6号过去后的第四天，晚上6点半他回到小区，6点50分还打开过电脑，此后就失踪了，没留下任何的征兆就突然失踪了。高栋舔舔嘴唇，觉得头有点痛，先回酒店睡一觉吧。第二天一早，高栋来到办公室还不到五分钟，张一阳和陈队就一起赶了进来。老大，林秀案子发现重大情况。高栋微微后仰，闭眼吸了口气，重新睁眼。怎么了？老大，电梯监控里有线索，我看林秀八成凶多吉少了。张一阳马上拿出笔记本电脑，打开其中一个视频文件，拖到中间的地方。这是林秀回家时的画面。他在地下车库停了车，进入了地下一层的电梯，然后升到三楼回家。监控是在电梯里的顶部俯视向下，照着人头顶。画面中电梯门打开，随后一名男子走了进去，他在电梯一边的按钮上按了下，电梯上升，过了十几秒他离开电梯走了出去。期间此人曾半抬过头，监控中大致能看清他的容貌。这就是林孝？啊，我们找他们单位的同事辨认过，肯定这人就是林孝。高栋看了眼时间，就是说他是晚上6点37分进入电梯的。啊，没错，进入小区时间是6点半多些，这个时间和之前车子进入小区的时间相吻合。好的，接下来呢？张一昂关上了这个视频，打开了另一个视频，拖到中间一处，画面上显示的日期是12月11日了，也就是失踪的第二天，时间是凌晨1点钟，也就是在大半夜。画面里电梯里一个人也没有。这时画面微微震动了一下，应该是电梯开始运动了。过了十几秒电梯门开了，又隔了几秒钟，一个物件移进了电梯里。这是个橘黄色的大号带盖的垃圾桶，
就是很多小区里楼下放着的那种，底下有四个轮子，居民们把日常垃圾扔里边，保洁员推着垃圾桶倒掉。这个垃圾桶一进了电梯后不久，电梯门关上了，并没有人进来。停，把画面切前面点，这垃圾桶怎么没人就跑进来了？高栋感觉有点莫名其妙，像放鬼片一样，大半夜怎么会冒出一个垃圾桶？垃圾桶自己竟移进了电梯里。画面往回切了点，慢镜头切近，这时画面中显示了电梯门口，一条手臂推了一把垃圾桶，把垃圾桶推进电梯后，门外的那个人却没有进来。随后过了会儿，电梯门自动重新关上了。高栋把画面再切到那只手，仔细辨认，这双手上还戴了胶皮手套，衣袖看起来是个劳动装的工作服，但画面至多只拍到了手肘，手的上臂都几乎没进入画面，更不用说这个人的面目了。高栋重新放动视频，过了一分多钟，画面重新震动了一下，表明电梯再次开始运动。过了十几秒钟，电梯门重新开了，一只手伸入画面，把垃圾桶拉了出去，还是那只戴着胶皮手套的手，还是只拍到了手臂，没法拍到人脸。这算怎么回事啊？老大，你再看下面。张一昂关上了这个视频，打开了下个视频。这时，时间显示是12月11日的1点半。画面震动了一下后，电梯门重新打开，又是这个垃圾桶被推了进来。只是这一次的垃圾桶与上次有所不同，上次垃圾桶的盖子是关着的，这次垃圾桶里装满了黑色的垃圾袋，每个袋子都是鼓鼓的，以至于盖子都合不上。过了一分多钟，同样的事情再次发生了，那只手把垃圾桶拖了出去，至始至终监控只拍到了这只手，没有拍到手的主人。老大，我们后面一天的监控都查了，再也没有发现林笑重新出现过。他既然回了家，总不可能是凭空就消失了。我怀疑他是被人抓了，装在这垃圾桶里运下去。你看，大半夜的不会有清洁工吧？而且这个弄垃圾桶的始终都没有把脸进入监控中，显然他对监控的位置很清楚，而且他也不敢暴露面目。你看这第一次，他应该是在地下停车库把垃圾桶推入了电梯，随后电梯长时间没人按，自动关上门了。他通过后面的楼梯跑到三楼，按了向上，电梯运行到了三楼停住，他把垃圾桶拿出来，之后他把林笑装入了垃圾桶底下，上面塞了很多袋垃圾，以防万一被人撞倒，任谁也不会把垃圾翻出来吧，你说是不是？然后他再把垃圾桶推入电梯，通过楼梯跑到了地下停车库，按了向下的按钮，电梯运行到地下一层，他再把垃圾桶拖出来，把林笑装后备箱带走。所以此后的监控里边再也没有出现过林笑，小区保安也没有注意到有什么可疑的事情发生。高栋点了支烟，吸了口，寻思着张一昂的分析，如果真有人把林笑给绑了，要弄出小区肯定是要用车的，而且要装在后备箱里，这样才是最保险的。如果仅放在后排车位上，要是保安多长个心眼儿，朝你车里看几眼，说不定就会暴露。如果把人装在大箱子里拎出小区，这样也太明目张胆了，更容易引起别人关注，让人在布满监控的高档小区里凭空消失，最靠谱的还是要用车，用车的后备箱。林笑既然已回到了家，凶手把林笑制服了，运到地下车库最方便的还是用电梯，但直接运的话，时间是半夜，虽然很少有人在这个时间进出，但万一就遇到人了呢？有人刚好那个时候搭电梯，岂不是暴露了？用垃圾箱就稳妥的多了。第一次把垃圾箱运到楼上，这时是个空垃圾箱，即便有人刚好搭电梯，虽然觉得电梯里莫名其妙出现了垃圾箱，有点奇怪，但就算打开垃圾箱，里面也是空的。第二次把人装垃圾箱底，上面堆满垃圾袋，就算刚好被人撞到，觉得多出个垃圾箱很奇怪，
但按人的心理是不会把垃圾箱里的垃圾袋都拿出来翻翻底下的，这样就能顺利地把林笑带出去了。看来林笑冬天的衣服和枕头不见了，应该就是看中冬天衣服体积大，用黑色的垃圾袋一装，叠在垃圾箱上面，自然能掩人耳目。这次凶手把房子里的脚印都拖干净了，从监控上看，凶手戴了胶皮手套，不会留下指纹，而且想出了用垃圾箱运的方法。这思路，这细腻的做法，和李爱国的案子有异曲同工的地方。莫非真是同一个凶手干的？但问题是，如果真是一个凶手干的，为什么不把林笑直接杀死在家里算了，而是费力把林笑运走？现在林笑到底是死是活呢？林笑失踪案虽然没有直接线索证明和李爱国的案子有关，但从现场清理的手法和高超的犯罪思路看，高栋越来越感觉这其中大有关联了，尤其是偏偏发生在李爱国案子后这个时间点。高栋思索一下，你们两个待会儿跟我去趟文峰公寓，跟房东打个招呼，那套房子公安暂时查封侦查。